我们来看看 Fog Guy 可不可以把 PowerPoint 叫进来哈。来，你可以从这边，我现在这个已经存档完，我就回到首页哈，我就开一个新的。那你可以看到这里，你可以开启或 import 的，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叫 From PPT， 对不对？就是这个功能，从这边，那你就可以选择你要的，好，选择你要的那个 PPT 把它叫进来。那它的呈现方式会类似，像这样子，来，它会像这样，会给你选它的那个什么，就是简报要怎么放。不过其实说真的啊，我大部分不会很建议大家这么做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既然要 PowerPoint， 你只不过是把它拿到这里来呈现，那还不如你用 PowerPoint， 对不对齁？只是说呈现方法会有一点不同，可是你看到的那个都还是我们讲的，就是一张一张的，你就不会有我们这种心智图是这种整体设计的概念。对对对对，齁，所以但是呢，你可以试着，如果你觉得说，哎，我来不及做，但是我想有一点点不一样的感觉，你还是可以把它两个稍微融在一起。好，你看，我可以用这种方式去摆放，可以用这种摆放，可以像什么，像时间轴似的去摆放，这样是不是也 OK？ 对不对？至少你 PowerPoint 你不会用这种方式去呈现。好，所以在呈现方式你可以像这样。那另外一个，如果你是比较属于，就是你想从关键字下手的，你也可以从这里哦。你看下面这里有没有叫 Word Cloud？ 哎，什么叫 Word Cloud？ 翻成中文叫做文字云。各位，你记不记得我刚刚好像有用一个那个，就是里面都是字的那一种，有没有？好，比如说你看看好了，来，我们从这里，你就在这边把你的这个很适合发想啊，哦，很适合发想的时候，你可以像这样。好，比如说，哎，最近各位有什么节日可以用？没有。因为已经过了，哦，感恩节，哦，感恩节，好，所以感恩节，恩节还有没有什么？我们在后面还有什么？圣诞节，你这么快就到圣诞节了，好快哦！啊，你都没有想要立冬吃个汤圆，因为立冬绝对是在噔噔噔噔噔噔之前，因为12月22号啊，对不对？立冬吃汤圆嘛，那这个礼拜你知道，不是立冬啦，冬至啦，嘿，因为我刚刚一直想到今10月8号、10月7号立冬啊，这礼拜立冬啦，啊，冬天来了嘛，所以我们24节气还剩，还有什么大寒呐，啊，哈，就是你可以像这样的，哎，我就小寒，对不对？还是这些你现在都没有关系。小寒、大寒，好 ，OK。那你看，我可以在这边随机的颜色、随机的字型，好，我要不要选背景都没关系。好，点一下，你看我按建立，你把你要的关键字放进去就好了。但是因为我刚刚是打中文，所以各位发现有没有感觉字不见了？就是我们刚刚讲那个，因为它预设会用什么英文字型，好，所以来我这边先改一下，一里面。这个字型我要改成中文的，好，我就正黑的，有没有看到的？好，我找一下二，哎，各位发现什么事情？点到它有没有出来了？再来三，虽然我只有这样子，可是你会发现你的字其实就会摆放出来，因为我刚刚是用随机的。好，在这里还有一个，各位你看一下，我就先做到这几页就好了，有没有看到光文字是被我先有的？那你就可以再利用这样子，哎，我想要放这里一点，你过来一点。好，我想要放这里，你过来，这样也没关系啊，因为你应该知道一件事情，我点到它，它就会到那里，点到它，是不是就到那里？对不对？
那你可以自己针对你每一个主题，可不可以再做一些发想？我可以再看你要啊，这个字我想要小一点，好，那我想要放图片，我就自己再去做，这样也是 OK。好，所以这也是另外一种不一样的制作方式，不见得一定都要用它的了哈。那当然背景这边你也可以自己再挑啊，有这种图片的背景，也有 3D 的背景。好，这里应该还在下载中。OK OK 哈，所以有一些图档，你也可以用它的，也可以用我们自己的，都可以。这样了解了，好，所以这个是给你看一下，其实你自己在新增的时候，你有很多种选择。那我们刚刚从这边用的，这个叫文字云，事实上它也有新字图的功能啊，好，只是我想它的新字图功能就比较不是我想要介绍给大家的使用方式，我就先略过这样子。这样对于我们 focus 在有没有一个比较整体的认识了？因为其实大家都有 PowerPoint 的概念，所以大部分应该是 OK。那有一个我稍微补充一下，就是刚刚在这边的时候，我有看到哈，我们刚刚好，我打开我刚刚做的这里，OK， 好，进来了。你想看看我在这边今天，如果好，这个好了，好，我用我们的这个 PDF。你今天如果这个我把它转个弯，哎，我先看一下，好，这个我把它加到这边来。这个功能哈是这样子，就是我今天如果我要用的，哎，我就是这一张照片或这个 PDF， 我想要把它变成一个路径。我们刚刚是不是用拍照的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一个功能，我讲的第七个功能。在这边，哎，我发现这个这边它没有锁，因为我记得之前它这个功能有锁起来，变成只有付费可以用。但是刚发现可以，哎，你看我这个，我先拿出来外面好了啊。好，如果我跟它，哎，我这一张照片，我想要变成一个路径，我就在它的旁边这里有没有一个加号，对不对？新增到路径，那它就会把这个照片自动产生一个路径，会以它的大小，有没有这样就进来了？那今天如果我在这里，哎，我来旋转一个方向，我如果想要放这样可以吗？有没有？我换个方向，来，我们进来看看，你有没有感觉它永远都会摆正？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刚刚你们在看一些范本的时候，它有的会转来转去的，对不对？所以你今天其实即使你因应我们每边这个图库，好，或者就是这个设计的时候，它可能需要转个方向也没关系，因为我们预设进去，不管怎样，它就会帮你转正，它不会突然就歪歪的，这样了解？好，所以今天你转哪个方向，反正我进来就是刚刚好，这样就刚刚好。啊，有没有人觉得我就是要歪歪的？有这么反骨的同学吗？有没有？如果你真的这么反骨的，我跟你讲，还真的可以。好，可以这样，来，你看一下，我现在在这里，哎，这边，好，你就是用我刚第一个讲的方式，靠近，现在是歪歪的，直接拍照。好，你看我已经达到十张了，有没有？就会出现这个。好，所以我把这个地方稍微跟大家补充一下，我把这个先删掉好了。好，像这样子，就是你只要把那个路径你要的范围找到了，那我们透过拍照，不管你是正的还是斜的，反正拍起来就一定是这个。所以我在这里的时候是这样过来，有没有就进来，这样它就不会自动把你转正。好，但是如果你一般的，它一定会自动想办法转到正面面对你 ，OK。